您好，欢迎收看11月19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陈燕如。19号上午，花莲县议会县政总质询邱光明、周俊佑、庄之才议员，对于青年住宅、计划道路征收、香榭大道等议题提出多项要求，希望在花莲县府能够在相关民众居住安全上，可以尽快解决通道通行的问题，以及水淹香榭大道、至红池的设施。19号的县政总质询，县议员邱光明是提出了利务溪南岸现有土地76公顷的活化，目前有11公顷被民众所占用，而且正在诉讼中。809户的青年住宅停车空间不足，以及警消人员的办公空间不足，未来的设置也必须要有所考量。北埔的那个户政事务所，以及北埔消防队，以及北埔派出所三个单位目前是连结在一起，但是屋舍都非常老旧，都是超过三四十年以上的屋舍，而且因为现在大北北屋整个人口会剧增，消防设备也要增加，警力也要增加，护证人力也要增加，整个要增加的话，厅舍太小，而且这一块又是公有地，如果能够三个单位如果能够统合来建立一个大楼的话，便也便民也方便，而且又不用去找地的问题，而且也是在北埔的市中心，那县长也非常爽快的答应说要回去研究，要找一些经费看看什么样来处理。建设处长也表示，据了解，停车空间目前大汉公专已规划提供月租300元的停车格提供给租户使用，而县议员周俊佑是对于上一个会期所提出的计划道路影响居民出入口28年、私有土地的征收以及建筑线的划设影响民众土地权益，损失将近千万。大楼公寓大楼的一个出入口是一个私人土地，至今都没有一个平安回家的路。当初我们县政府怎么核发我们的使用执照？怎么让居民能够在消防安全的一个大楼上面居住，非常的疑惑。希望说县府能够借由这次咨询，将土地所有权人跟大楼进行一个协商，能够用最好的方式能够把它征收起来，还给我们的居住住宅人民后一个平安回家的路。再有就是我们的吉安乡南昌村一个昌隆二街一个建筑线的一个指示问题，当初它是个既有道路，它就冯宽2.5公尺，因为县府的指示建筑道路，它损失了将近6米的一个道路的通道，这样子总和税它的平均面积将近60-70平，按照现金的价值将近1200多万以上，造成人民的损失。我希望说县府能够放大此事件，能够快点还给人民他的权益。建筑线的划设，建设处表示将进行实地的会勘了解目前争议问题而进行厘清。庄之才议员一开始就对于香榭大道日前淹水呼吁县政府能够积极处理至红池的设置，可以尽快处理，避免下一次淹水的问题发生。是不是愈做愈害？较早人厝的阁未，迄落水道阁未浮出来，你这连水道都浮出来了。至红池呢？你配套做至红池呢？至红池在哪里？我所知道至红池我处理的啊，你免想我先讲你听，至红池我处理的啊，你免人征收呢？征收的人地主嘛去外口买厝，嘛买好啊，结果要咱提钱，你讲无要征收啊啦？你看县政府做来是安尼做法的，要人征收土地做自洪池，人地主嘛去外口买厝买好啊，结果要纳钱，讲你管政府讲无钱啦，没有经费，都在那边我问的啊，没有钱了、啊、怎么办？来征收啊啦，跟他征效你知道？人征效，人厝买好啊呢。贷款嘛，贷款好啊呢，结果无钱又一口掉一出。这一期的志宏池，我们送到中央，中央并没有核定。就是香榭大道，我们都知道，当初很多专家跟民众啊，跟县政府反映，不要做香榭大道，尤其因为你做了香榭大道以后，啊，会再次的淹水。结果我们今年看到下了一场雨，整个都淹水了嘛。当初县政府要做香榭大道，你说要做志宏池在哪里？你的停车场，你的转运站。而且今天工程只做一半呢，这个很清楚，只做一半，你不用对县民做一个交代吗？包括你所承诺的停车场跟转运站，还有志宏池在哪里呢？你不能说中央不给经费你就不要做啊，这早晚都要做的东西。希望啊，今天提出来以后，我希望我们的徐县长
真的赶快为花莲县民的让你痛苦，赶快把它解决掉。而庄智财议员也表示，香榭大道香不香怎么办？车道应该使用柏油路面，而民众也认为香榭大道没有遮阴，在夏天行走在徒步区就像石板烤肉一样，应该要设法解决这个问题。以上县政总质询也将在回蘭电视台进行播放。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